比亚迪今年一开年动作就特别的大，前两天呢，他们推出了2023的冠军版的秦 PLUS DM-i，9.98万，把插电混动的价格拉到了一个新低。可是这只是一个开始。13号，比亚迪新款的宋 Pro DM-i 也亮相在工信部，和老款的相比，新款的车型变化同样十分的巨大。首先说外观。那外部变化最大的就是车头，新的宋 Pro 的前脸明显的借鉴了唐 DMP 和宋 Plus 的元素，前格栅从原来的横向多条幅变成了现在的横向点阵，有点类似于宋 Plus， 格栅两侧的造型呢就比较的像唐 DMP， 整体来说层次丰富了很多，攻击性也很强，当然老版本的样子还是可以去选装的。尾部灯组的造型也改了，变成了更扁平化的风格，效果柔和，看起来呢润了不少。其次就是宋 Pro DM-i 的尺寸大增，它的长度增加到了4738毫米，宽度1860，轴距是2712毫米，比宋 Plus DM-i 还要长一点，宽度和轴距都跟宋 Plus DM-i 是相同的，可以说基本上跨上了一个等级，它上升到了和宋 PLUS 相同的位置。而动力方面目前没有看到变化，还是 1.5 的插电混动，功率是81千瓦，估计电动机和系统的综合功率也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所以啊，别看宋 Pro 的尺寸大了，但是很可能又是一个加量不加价，这个猜测的来源可以参考秦 PLUS DM-i。目前来看，宋 Pro DM-i 整体的实力提升了很多，如果它能够维持现在的价格，或者说再降那么一点点，宋 Pro 很有可能会成为第二个宋 Plus， 制霸国内的 SUV 市场。